那个就国界了。在欧洲跨国界是一件不知不觉的事。这边的交通没有红绿灯，整个国家没有红绿灯，只有用圆环跟单行道来做。火花罗带我们前往意大利的托斯卡尼古堡，也带大家见识到圣马力诺交通和意大利的美景。托斯卡尼拥有翡冷翠、锡安娜等艺术之城，同时也是世界最知名的酿酒农业区。在这片如诗如画的风景里，不时可见拔地而起的大松柏树，这就是意大利柏木，又名丝柏，种植在道路两侧，筑起一条又一条的丝柏之路。好，到了这上面，开车上，骑上来，骑上来。我们来到了托斯卡尼，意大利最精华的地方。那你今天骑过来这边感觉如何？好跳哦。很跳，它那个路就铺水泥就算了，哎，它那可能长久都是那种农耕机，然后那个就一个像波浪，对不对？对对对，就变波浪，你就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了，我 GoPro 就一直掉，一直掉，一直掉。我们是在骑丝柏之路，来跟大家介绍一个，就是他们的测速照相，这个它被涂掉了。可是我发现一件事，他们不太会把测速照相遮起来，因为台湾测速照相都会躲。对啊，应该都台湾移动式的都会躲。就算固定的也会躲啊，固定的会藏在一些很奇怪的地方。对，可是意大利就比较不太会，就直接放在這。就是大大大的，还给你用的亮橘色这样子。然后我在想哦，我在猜测，这个就是他们的警察执法的标志。你只要在路上看到有这个，代表前面有警察执法。哦。对，然后这个应该就测速。可是我在想，这个只是假的，他没有在运作。对啊，这边都涂黑了。对，然后反正你只要路上看到这个，就给他们尊重一下。这是空的。是空的。这是空的。对啊，这空的，那我们就把它扛走了。哇！我下去有点刺激，还真的是可以上来。这里真的超夸张，而且可能真的只有我们一组客人，就真的住在古堡里。可是我原本以为可能会有其他客人，晚上还可以，就是还有一个一进门一个棺材。进门那边，然后有个人在那。里面有人哦。Hello。Hi， welcome in。Hey， 各位，我们睡了一晚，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这边有神秘力量。我们这是昨天都瞬间躺在床上就被吸住，就再也醒不来了。对哦，躺下去我就不省人事了。你睡了整整十个小时。可以看，一出来就是长这样。对，像后格华兹的像。我们车子就停在这边，这边可以爬上去哦。这边可以直接看到，哇，刚好太阳在这一侧，对啊。我们现在从这个古堡离开，我们要去下一个地方，就是我们要离开意大利去一个传说中的国家圣马力诺。圣马力诺是意大利的国中国，世界最古老的国家，可以追溯到西元300年前。一个石匠在这边建立起的修道院聚落开始，整个国家只有60平方公里，跟台北市的士林区差不多大，人口只有3.3万人，但是却拥有44000台汽车，是人均汽车拥有率最高的国家。圣马力诺最精华的地方是地塔诺山上的圣马力诺三塔。当夕阳为这三座近千年历史的城堡染上一层灿烂的金黄的时候，更显得这国家的庄严跟悠久的历史。我们这次特别从托斯卡尼翻山越岭来到这个迷你国中国，为的就是来亲眼看看这个最庄严尊贵的圣马力诺共和国。
我们到啦。San Marino， 我们接下来要进国界了。但是这个国界大家就会很好奇，其实我出国这么多国家，大家常常会问一个问题，什么？就是那你过国境的时候要不要特别办什么呢？或什么有的没有的？对。但是在欧盟的话，就是申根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就这样骑过去就没了。来，我们带大家去马路对面看一下，那就那个就国界了，就这样。所以在欧洲跨国界是一件不知不觉的事情。可是他那边有什么？有一个电子的录影机，可能记录你进出的哦，有可能大概是这样。前面好像有，有，哎，你看机车免费，太好了。我们进了圣马力诺了，然后这个。对，哎，重点是呢，圣马力诺这边有免费的机车停车场。应该讲说，整个意大利好像没有机车收费。对，机车格都是白的，都是免费的。然后各位看，你看，有路权的车一样停机车格，一样可以就是上快速道路，好吗？因为我左脚比较大，所以这双鞋子对我来说这边有点压到脚。不过因为圣马力诺要爬它那个塔。我不想要穿着车靴，长的车靴爬，所以我想要换鞋子。但我现在脱下来，然后车靴也没有办法，没有车厢也不想放了，所以我现在要挑战，我把车靴放在车上，会不会被偷？来，他要插在阿全的后头，会不会偷我的车靴？我们终于看到了，就是传说中要付费的厕所。他上面写说一次一个，他怕你一次很多，跟着一起。看到了，哎、欸，他上一次0.5哦，对，就十几块啦，紧要求哦，好啦算了啦。哎、欸，可是我必须讲哦，他们这种付费通道里面都還，如果真的是我在五渔村的那个状况，就算10欧我也付啊。对啊，好啦走。我不会10欧，我会选择在路边。我觉得在一个洞上面的桥好酷哦，然后旁边就是这个城堡。但有趣的事情是，这里除了机车之外，还有别的东西。看看这个小发财，三轮小发财，对，它一次停两格这样子，酷毙了！哦，酷哎、欸！你看，这好，这个对面好像就是那个克罗埃西亚、欸，好，对吧？好了。到第二座塔了，其实没有我想象中那么难走，而且很平缓的斜坡。而且我们走没几步，我们车已经骑到很高的地方。对啊。好哦，它塔里面有一个小博物馆，展示他们的古代兵器。然后他还可以说，你可以带着那古代兵器，1欧元，虽然那个应该是假的。天哪，各位觉得如何啊？圣马力诺。我简单来介绍一下圣马力诺这个国家好了，就是它是你知道它是世界上最古老的国家吗？这个地方文明没有那么久，没有像那个凯希腊啊，没有像罗马那么有那么久的文明，可是它这一个政治体就是维持了1300多年到现在，1700多年是13世纪，所以它是世界上最古老的，而且。它的经济发达算是很有名，就是这边其实是物价很高的一个国家。然后，但还有一个很有趣哦，这边的交通没有红绿灯，它整个国家没有红绿灯，只有用圆环跟单行道来做。那这边就是它有一个城墙的设计位置。哦，你看这好酷！我真的觉得这个对惧高症的人不友善。对啊，超不友善。就是会觉得抖抖的，有点害怕。然后也竟然就是纪念品店。他们那边喜欢卖汉堡、欸，就是圣马力诺会卖汉堡，在意大利很少看到卖汉堡。哦，这边就是算是他们的有点像，小市集。我们可以看你用背包把自己卡在洞口的画面。干嘛？你卡住了吗？哎、欸，真的，你偷背包是对的、欸，这真的很小，这个阿全可能挤不进来、欸。我们好像刚好最后一梯上来，所以没什么人。可以，没什么东西可以看，要去刚刚那底下。好啊。第
好了，给你看这个啦，哎，圣马力诺车牌，真的是蓝色的。你看这个已经很小了，可是最屌是这个。哪一个？哦，超小哎、欸，各位有没有看到，跟我的脸一样，比你脸小多了。它的英文是 A， 对，代表说它是很久很久很久以前的车。然后你看圣马力诺就是超小的，而且你看你细看它又有反光，欧洲的车牌都会反光。啊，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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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炸了，它会反光，是不是？哇，他们原生车牌就反光哎、欸！我跟你讲，美国也会反光，欧、欸、洲也反光，日本我不是很清楚。所以我如果把车牌弄成反光的，我可以说我是跟随世界的潮流。潮流。所以你看这个开始盗窃。车下来。哇，你的鞋子还在哎、欸。与圣马力诺短暂的相遇，就在一片云雨中画下句点。我永远会记得这个没有红绿灯、没有对机车抱有歧视的国家，还有那三座在金黄色的夕阳中日复一日见证这片土地千年历史的古堡。